书友们一起来写下成语"城头大气"。红尘的尘。啊，这一笔和这一笔要写得很短，这稍凸出来。哎，这下面的就更短了，因为这个"城"字它是繁体字啊，所以它的笔画还算是比较多的，在繁体字里面的话，下面也是个"土"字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写过这个字啊？但是据我所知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个"城"字的繁体字呢是这样写的。写这个"头"字的时候，记得它左右之间的靠紧一点。体字，头部稍微比较重，这笔呢也稍微略长一点，连贯性。往下按压，这里呢稍微会比这边呢稍长一点点。起字，好，那么今天呢对于这四个字我们写到这里，如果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可以在我屏幕下方留言。感谢大家的点赞和转发。